你有没有发现，孩子小的时候呢，都特别乖，特别的听话，可是上了中学呢，他就立马变成了另外一个人。很多妈妈都会跟我说，一两句话说的不对付了，结果就是摔门离去。他还是我亲生的吗？那青春期孩子的变化会带来亲子关系的紧张，到底该怎么解决呢？那首先呢，我们家长应该知道，孩子在青春期这个阶段，他情绪大起大落，其实是一个非常正常的现象，因为这个呢，跟他的大脑发育是相关的。因为管控情绪的理性脑前额叶呢，一直要到25岁才会发育完善，所以青春期的冲动和易怒都是非常正常的。家长首先要接纳这个事实，因为这个时候孩子发脾气真的不是他故意的，而是他也没办法掌控他的情绪。这个阶段可能会一直要18岁以后才会渐渐的稳定下来。所以我们家长呢，首先要有一个合理的期望值。那第二点呢，我们要接纳我们跟孩子确实有代沟。比如很多青春期的孩子呢，他就会迷上玩 cosplay， 那这都是我们作为大人很难接受、很难理解的事情。那其实这种代沟呢，不仅仅是我们80后跟10后的之间的差异，比如我们跟我们的长辈，我们80后跟50后的父母们，其实也是有代沟的。所以我们家长呢，就不要总在孩子面前说我吃过的盐比你吃过的饭更多。当你不要总以过来人自居，总拿自己的经验说事儿，其实你跟孩子的冲突就会大大的减少，你们的关系也会越来越好。那第三点呢，往往家长老师都会忽视的，那就是其实青春期的这个阶段，孩子也是很难过的，因为他一天当中呢，有理性的时候，也有冲动的时候，所以他冲动的时候呢，就会得理不饶人，然后说话就很难听，跟周围的人有冲突。可是当他理性冷静下来之后，他其实也会内疚和自责，他会质疑自己，他说我怎么会变成这样的？我为什么会出言不逊？我为什么会去顶撞父母？有的时候孩子的出言不逊，可能也是在掩盖自己内心的脆弱。所以这个过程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要去理解共情孩子，因为他可能没办法像我们大人一样，冲动一下能摁住，然后再马上能够进入理性的状态。他可能冲动完要过半小时、1小时才能理性下来，然后才可以一起工作，一起讨论解决办法。那其实作为青春期的父母，几乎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困难的一件事情之一了。也许这就是给我们父母的考验，我们需要去接纳孩子在不同的成长阶段的样子，认可孩子，帮助孩子重塑内在的自我。